保国全平，诸葛相父武相侯，赤胆忠心扶幼孤，他也曾妙算安居平五路，他也曾出师表陈情两次善书，他也曾征南蛮七擒孟获，他也曾伐北魏岐山六出，他也曾喝退了司马攻城的姚秦府，他也曾弃死曹真全凭一封书，他也曾战北原火攻上方谷，他也曾御府锦囊化魏延主，武相侯鞠躬尽瘁，忧心劳碌探知探在那五丈原，力竭气血哭，空腹的霸业图折断了，架海的紫金梁，擎天的博玉柱，将伯约挂帅印，执掌兵符，他仗着武侯传授的用兵术，战守为攻，智略足，他也曾久拔中原，不辞鞍马苦，他也曾背水弃粮，把那卫兵诛，都之卫燕关黄浩西拥堵，才使得朝政荒靡贤臣书司马昭进兵入蜀，分为两路，将伯约退守在那剑阁，激励军卒，邓世载设险奇谋，暗把那阴频度诸葛瞻诸葛尚他们父子战死在绵竹，那些卫兵就困了成都，眼睁睁邓艾的大军把成都围住，黄门关连上告急书，破坏了刘禅拥余的主，忙将群臣借粮足，这个说退南郡，徐图恢复，那个说渡长江投奔东吴，文要降武要战是各把厉害陈述，半步中闪出来个老乔招，光禄大夫陈齐我主，宁受一休莫招二主，陈断纳吾不能吞魏，未能吞吴，现如今魏主仁慈，众望所属拥大兵斩官夺寨，势如破竹，道不如敬天顺人，降顺魏主少不得，列土封疆安乐自如，既能够上保宗庙下班礼数，也免得生民涂炭将士征戍，自古来英雄豪杰事实达物，莫等到城破遭擒悔不当初。老乔州一席话说动了雍主，一心要降北魏，那想清福小玉何朝众文武，你的众辈降诸造恶毒，猛听得一声断喝，父王且住，转过来北地王世子刘臣大骂入国炉，乔州一个老匹夫，昔日你劝刘璋归顺先祖，到如今又左北魏，说降尚书你只知苟且偷生，廉耻不顾你全不厌，蜀中的将士后起前突，为江山先祖受尽了奔波苦，为江山武侯肝脑把地图，为江山关公单刀把那长江渡，为江山张桓侯喝退曹瞒破万军卒，为江山子龙单骑曾救主，为江山黄马二将披肩直锐踏征途，众兵力血染征衣餐风饮露，在疆场洒尽了热血抛血头颅，老哲你不思报效为国土成危难，谗言惑主有什么贪图，你好比混江鱼只知道上水部，你好比墙头草专能够顺风通，你好比风化成石一棵朽木，你好比行尸走肉血性全无，你好比仓廪切实枯中鼠，你好比趋炎附势如下奴，你本是衣冠禽兽充人数，你本是利禄熏心谢小之徒，只骂的老乔州雨噎气促，只骂的老乔州无处立足，众文武在两厢坦然相顾，他们一个个是张口结舌生气全无，北地王他里头触地如雷鼓，口尊父王大声的疾呼，是血泪见朝服，喜父王就为老子的宁言误，速决大事过踌躇，论精兵咱们成都尚有几万之数，进能攻退能守，士气甚足，江伯约旦夕间率兵救护，那时节内外夹攻转祸为福，时不济也要为城一战国难不复，我宁为英雄主义不做阶下奴，
江山一旦兴复，凄凉凉，愁云惨雾满地都，气昂昂，闯出了宫门，迈开了虎步，踩进去，满腔的忧愤气难舒，急匆匆，挺身直奔了祖庙，路途咚咚跪倒殿前哭，哽咽咽，眼望着昭烈地，口尊先主，不孝孙三个字还未出口，他就止不住的放声哭，叹仙子。桃园结拜把一旗竖，叹仙子虎牢关战吕布，三姓家奴叹仙子青梅煮酒闻雷失柱，叹仙子聘请诸葛三顾茅庐，叹仙子进兵入川地西蜀，叹仙子席卷汉中抗魏吴，叹仙子一代英雄风云人物，叹仙子礼贤下士军乐民服，叹仙子东挡西杀一马踏遍了风尘路，叹仙子南征北战无限的壮志斩狂徒，昔日的英雄今何处，当年的锐气一旦无，祖宗好汉儿孙庸碌，想当年取西川而今献成都，陈修建祖宗基业他人属，陈修建俯首丹池纳降书，陈修建北面称臣受凌辱，陈修建蜀汉的将士换魏服，我恨不能先死在这疆场报先主，大厦将倾独步难扶，他只哭得天昏地暗生云雾，只哭得鸟噪鸦啼绕殿屋，只哭得惨惨悲风吹老树，只哭得飘飘冷雪落苍梧，只哭得渺渺茫茫迷心路，只哭得